四岁时，他随父母远下南洋，来到千岛之国菲律宾。三十而立，他创办烟厂，开始寻梦之旅。四十不惑，他借风行船，收购银行，投资酒厂。五十知天命，他建立庞大的企业王国，拥有四十多个行业的上百家企业。六十耳顺，他让飞航起死回生。七十从心所欲不逾矩，钻研兵法，攻读易经，让他随心而为，皆能出神入化。从烟厂学徒到飞华首富，他究竟有着怎样的传奇人生？本期《闽商闯四海》精彩即将送上。闽商成功创业史海西精神展示台，这里是闽商闯四海，我是叶庆明。现在我们是在菲律宾马尼拉市中心的世纪公园酒店。今天我们闽商闯四海走进菲律宾特别节目呢，也请到一位特别的人物，那就是飞华世界的大班陈永栽先生。让我们热烈的掌声欢迎陈博士来到我们节目当中。对于陈博士在生意上取得的杰出成就，我想很多观众可能都从很多媒体很多文章了解到，大家也知道这个陈先生呢对国学是很有研究，所以今天我们特别希望在节目当中来了解一下陈先生所学的这个源远流长的中华传统文化，这些传统经典对他的人生经历，对他的事业，以及对我们都会有什么样的影响。所以我们请到三位特别的嘉宾一起参与今天的节目。第一位是飞华大班陈永栽的这个作者黄栋新先生，欢迎。还有我们资深媒体人东南卫视的副总监陈家伟先生。我们这位呢非常特别，也是为了我们今天这期节目的录制做了很多的功课，做了大量的案头工作，做了大量对陈永栽先生研究的我们东南卫视的编导张雷先生。我们今天还有现场请到是菲律宾一些华侨学校的学生，欢迎你们到来。说到这个国学经典啊，每个人可能马上会想到一些这个蒙学的经典，三字经啦，幼学琼林啦。所以首先我要考一下大家，你们有没有背过三字经？你还没有，没关系，你还小可以原谅。背过的请举手。现在能背出来的有谁？哦，好好，有一位举手，来，我们把话筒给他，递给他，背背看哦。陈先生，您听他背的怎么样？人之初，性本善，性相近，习相远。苟不教，性乃迁，教之道。贵以川，习孟母，择邻处。子不学，断机杼。窦燕山，有一方。教五子，名俱扬。养不教，父之过；教不严，师之惰。已经很厉害了。你几岁？十三岁。什么时候开始念三字经？去年。哦，也不错。觉得难背吗？很难。你想知道陈博士是几岁开始念三字经的吗？想知道。是不是您几岁开始背三字经？忘记了。他说很难背耶。你小时候背也会觉得难吗？慢慢背，不能一下子。嗯，觉得小朋友背的怎么样？很好，很好哈、啊。用功，很用功背。嗯，您小时候读三字经是因为自己喜欢，还是也是妈妈要你读这个？都有，自己也喜欢。自己也喜欢哈、啊。但是我想这个陈博士小时候念的三经肯定跟他们念的不一样，差不多用闽南话念还是用闽南话？哎，那用闽南话念出来是什么样的效果？比较容易记得。哎，我们听一听好不好？对，现在已经老了，不大记得。我们来听几句好不好？你要哪一句？随便。哪一句？我们从那个玉不足不成器下面。人不学不记忆。用闽南话。玉不足不成器。嗯。人不学
不敌，为人之红消息千十有十里的，这个是一次一次过来。就是你建议我们现在这些小朋友去背三字经吗？我建议你背。为什么？背起来啊，很多东西以后会找到用途。对，比如说你自己小时候背三字经觉得怎么特别有用？我跟江泽民谈过话，他也很赞成，这个幼年时代多背一点，年纪大一点用的机会很多。我记得你很小的时候去烟厂工作，然后有些记录说你在烟厂工作那段时间最喜欢读的是《三国演义》。是，你要讲三国，好。你讲一句什么我可能会接下去。那个时候读三国，你对您自己有没有影响？我不一定做到什么事情才会想到以前怎么样。如果你碰到一个事情你不知道，你再想想啊，遇到这个历史，那就会想到有什么办法。我看到很多总结说，陈先生从国学经典里头学习到的这些知识用在生意上，总结是最主要是八个字：借尸还魂。借风行船。借尸还魂，借尸还魂是说，如果人家生意做不起来，你的条件比较好，你把它借来做。从人家的成功的地方学一点，失败的地方更要学。成功普通一般是福气，但是失败者一定有原因，找到这个原因以后就容易了。所以我们的借尸还魂是36计的一个最重要的。所以您公司在过程当中也有很多时候都是在借尸还魂，那你怎么挑选这些机会到啊？你们做不成功的我来试试看，但是你的条件是一定要有把握，你不没有把握，你连你的钱就花光了。有把握小心一点啊，你要考察你的 information 不对，可能就招来灾祸了。那我补充问一个问题，那陈先生在考察这些快要倒闭的企业的时候，您会最注重的是哪些信息？您觉得是最重要的？第一个信息是人啊，人生意最重要的条件是人。那我就很感兴趣，陈先生是怎么样发掘人才，怎么样吸引人才到您麾下为您效力？你可以看三国啊，刘备会不会用人？曹操是天时，孙权是地理形势，地等好，那刘备靠人，三个，这三个也才占了一个。陈先生的用人之术是学习刘备，要学刘备。运用36计中的借尸还魂和刘备的用人之术，陈永栽开始大显身手，发展多元化事业。1970年，他收购破产倒闭的菲律宾通用银行，改名为联盟银行，并高薪招纳了一批金融业人才协助经营。不到半年，银行的资产就翻了3倍多，从8000万增长到2.5亿美元。10年后，更成为菲律宾最大的民间私人银行。从35岁开始，陈永栽每天都要挤出时间钻研中国最著名的军事典籍《孙子兵法》，从古老的兵法中寻求决断的灵感，把握商战的玄机。他的事业也开始跨越天上地下，涵盖了40多个行业的100多家企业。亚洲最大的现代化养猪场、菲律宾最大的香烟制造公司、历史最悠久的杜松子酒厂、
第二大啤酒公司都在他的旗下。领悟兵法精髓的他，就像有一双神奇的魔手，挥手之处，枯木逢春，无不姹紫嫣红。随着一个个商业战役的胜利，陈永哉已经被菲律宾人视为一个老谋深算的成功商人。然而，在1999年，菲律宾航空公司因为亚洲金融风暴和员工连连罢工，累计债务高达22亿美元，而面临破产。当时的菲律宾总统埃斯特拉达要求陈永哉死保飞航，并且不能裁员，不能向政府借钱。陈永哉毅然从命，对飞航追加投资2亿美元，并向债权人保证6年内将飞航扭亏为盈。这是他最为惊人的创举，一时引起轩然大波。舆论普遍认为陈永哉将会败走麦城，因为当时的飞航每天都会亏损50万美元。有人甚至嘲笑说，陈永哉耗资数亿美元投资飞航，到最后只买到一只菲律宾国旗。飞航是亚洲第一家商务航空公司，是菲律宾的骄傲和象征，因为它载着菲律宾国旗飞向世界各地。对于拯救飞航，陈永哉曾说，这是自己一生中最大的挑战。那么这一次他又会从中华文化中吸取出哪些智慧与谋略，来率领飞航走出困境呢？陈先生，你的事业有这个金融的、烟厂、酒厂，这个畜牧业的，然后地产很多，可是您给我的名片上只有一个头衔，菲律宾航空公司的董事长。你是不是最看重就这一块，还是说这一块做的最辛苦？当时这个飞航是要广告，现在不是要广告。陈先生就是飞航最好的广告代言人。这个黄先生，您对这个陈先生的研究当中，你觉得他孙子兵法在尤其飞航这个案例里头用的最出色的，像跟里头的计结合是什么样的计策？比如说在收购飞航的过程中嘛，那曾经工人有好几次罢工，那陈先生收购不久，因为发生了好几次工潮，那飞航那个时候国际的经济情况也不是太好，所以飞航都几乎要倒闭了。所以到了第七次工潮的时候，陈先生真的宣布把飞航关闭。那他这样一宣布嘛，就积喜地而获生，所有的无论是菲律宾政治政客或者飞航的工人都没有想到陈先生真的会下了这么的决心把飞航给关掉了。那经过这么大的一次事件之后嘛，无论是菲律宾政府或者飞航的工人，他们都就会去反省为什么陈先生要把飞航关掉。所以在那两个礼拜停飞的时刻，这些人都去反省，那后来他们就能够从比较宽严的角度来体谅这个饥荒的难处。后来他们都不断地劝说陈先生要继续把这个飞航飞起来。那后来陈先生在众人的请求之下，他不久就恢复了这个飞航的航线。所以这就是陈先生积于洗地而后生的一个绝妙的用招数。但是我想我们现在这些同学们和我自己一样，都特别想知道的是，这个当时怎么敢下这么大的决心去用这么一个狠招。我们要什么时候要因地制宜，因德制行，没有这种情形我们不能生什么出来，你知道吗？越王问文章，你有七个计划把这个吴国灭掉，那你用3个计划吴国就灭掉，你4个是什么？文章说我不知道，要对方用什么我才知道用什么，好像你下棋要等你一步来我才知道是这步，如果你走这个步我们就是另外一个步，所以要因地制宜。
有没有想过后果？万一我那什么，我不成功，万一你灌下去，他们也就走了，我就不管了，不会继续了呢？有没有考虑过这个后果，或者是前前后后？所以要走，工人要走，嗯，当然要去换了，不能走的，工人不能走。其实我们可以走，他们不可以走。碰到每一个问题，都要一直打算说，用最坏的情形来打算。最坏是什么？啊，就是这个啊。不是最坏，很多也还有很多生路可以走啊。所以研究一下，用精神经验来做，所以很多都会打过这个难关啊，这样。当时飞航的情况真的是非常的这种严重啊。严重。嗯。但是上帝保佑。也是你继续努力，因为当时有让你再拿2亿美元出来筹资。嗯。那听说当时您是卖掉自己的香港的房地产来筹这笔资金，是不是这样？有来救。借钱呢，借来救。自己有没有考虑过，就是为了飞航，你愿意牺牲多少？嗯，不知道，牺牲到到救起来，一直到救起来。嗯，所有代价都可以。不算，所有的代价就是问题，莫得到救起来，不惜一切的代价。好。所以这是他的一个很坚强的坚毅的性格，就在这点表现出来了。所以他无论亏损多少，他都是决心要把这个飞航给救起来。那飞航从1995到了现在，在陈先生入主之后，经过了6-7年的整顿，后来飞航真的飞起来了。现在飞航过去几年都每一年都盈利很多，那菲律宾国家银行的列举也是这样。所以菲律宾或者海外的华商在评价陈永哉的先生的时候，都说他胆子很大，但是心很细啊。所以我大概就是说，他的这种性格，他个人的性格以及接受中华文化的这种深厚的底蕴，才有他有这种能量跟智慧啊。胆尽量大，心尽量小，那这样就好安全。他现在对这个有什么样的评价？我觉得他用钉书是技术层面上的东西，比如置之死地而后生啊，这种方法就是一种技术层面上的东西。那实际上这个陈先生还是有儒家的那种慈悲的大德大能那种心态在里头，他目的就是让他们去反省之后，还是要把飞航，目的是要把飞航搞起来，嗯，而不是说让他置之死地，而这个目的是在后生，而不是置之死地的问题。因为他是一个儒者，他心里都是比较仁慈的，就是还是要让大家有饭吃，然后把事业做起来。因为他这个36计也好，孙子兵法，只是他做技术层面来使用。我的看法是这个样子。我们知道在这个商场里头啊，这个陈永哉先生已经是这个飞华大班，我们也知道他从小就研习国学，在国学方面已经有很高的造诣，但他总是说在国学方面他依然是一个小学生，他总是说我要活到老学到老。所以现在已经是75岁的他，依然是保持着对传统文化孜孜不倦的求学精神。每天阅读是陈永哉坚持多年的习惯，他形容中国古代的诸子百家、诗词小说是他一生取之不尽的宝藏，他愿意把这个宝藏的价值分给所有人。您随便选一个，一本随便选一本都可以。所以陈永哉花费数百万元影印了130部四库全书，赠予菲律宾各华文学校和中国若干大专院校的图书馆。陈永哉还兴建了菲律宾最大的华文图书馆，目前馆藏的中文图书50000多册，面向公众开放已经有6年，为培养读书风气、弘扬中华文化提供了良好的条件。
他们做的。啊，对，你好。三皇五帝。对，三皇五帝。以前是姓邓的哈，兄弟。是。今年75岁的陈永栽记忆力惊人，他可以随手写出《周易》的64卦，谈起话来对中国历史中的人物故事也是如数家珍。他喜欢和专家学者共同探讨中国传统文化，并已经出版了这方面的3本专著。现在武器在我是没有重要，我主要是一个是长寿一点，一个是朋友多啊，1、2亿，我也是希望希望没有你不光是要救人的，不能赚钱。嗯。深受儒家思想影响的陈永栽，常以仁慈之心广施善款，扶危济困，特别是在捐资助学方面更是不惜重金。1986年，他以其父之名成立了陈延奎基金会，该基金会的慈善项目大部分用于捐建校舍，奖励教师，令大批失学儿童回到学校。为了振兴菲律宾的华文教育，陈永栽还开展了连串的挽救行动和留根工程。他每年资助近1000名菲律宾华裔青少年来中国学习中华文化，接受华文教育。陈永栽说，这些学生将来不仅可以为中菲两国的友好交往做贡献，也将使作为人类社会宝贵遗产的中华文明继续在菲律宾发扬光大。4岁时，他随父母远下南洋，来到千岛之国菲律宾。30而立，他创办烟厂，开始寻梦之旅。40不惑，他借风行船，收购银行，投资酒厂。50知天命，他建立庞大的企业王国，拥有40多个行业的上百家企业。60耳顺，他让飞航起死回生。70从心所欲不逾矩，钻研兵法，攻读易经，让他随心而为，皆能出神入化。从烟厂学徒到飞华首富，他究竟有着怎样的传奇人生？本期《闽商闯四海》精彩即将送上。其实陈先生对于这个国学的研究，对自己的人生受益匪浅，对事业受益匪浅，他自己也到现在还在不断努力的在学着。那更重要的是，他鼓励很多菲律宾华裔的第二代、第三代、第四代去把这个文化传承下去，是做了大量的工作。和这些小外界再陪到国内去学点中文，可能得到很多的历史经验。好吗？我小外界好。有受陈先生这个帮助去国内学习过的举手。哇，几乎全部。我们的胜利军。胜利军后备军。哪一位是去国内学回乡当老师的？来，来话筒。对，你是去哪个大学学习回来？我是在厦门华侨大学的华文学院。当时怎么争取到这个机会去？当时就是陈先生他有还有厦门的那个华侨大学有一个就是挽救这个菲律宾的华文老师的这样一项计划。然后在每一个华校之间都有看哪一位学生中学毕业以后想要回来当老师，就可以由陈先生他会赞助我们在机票还有在华几年大学的那个住宿费，还有机票费，还有教材费，还有我们的生活费，都是由陈先生提供。然后学成以后呢，就来这边任教。现在有教过多少学生呢？我们有几个人已经教到第三年了，算起来有100多个学生了。今天是第一次面对面的见到陈先生吗？不是，陈先生每一年都会跟我们见面。
他每一年都会有一个机会来跟我们一起见面啊，说话啊，吃饭这样子，然后问我们的情况这样子，陈先生很关心我们。嗯，先生看到您自己这个挽救计划的学生现在已经回到菲律宾来服务华人教育，看他们今天坐在这里，您是什么样的心情？我觉得我们要做一点点成功，后继有人。除了去帮菲律宾的这个华校培养师资以外，其实我听一位校长说，你是我们这个菲律宾华文学校的这个精神堡垒。所以刚才李校长，你为什么会这么说？对，我说陈先生是我们的精神堡垒啊。我在季顺飞华中学服务20年了。那陈先生其实在比我更早以前，我们学校曾经有2次火灾。那这个学校整个就是会废墟，然后陈先生呢就来给我们大力支持啊，在新建校舍这一方面，其实他这个对整个菲律宾的学校，不论英语菲律宾人的哈，或者是说主流的、非主流的大学，甚至于幼稚园，全非你到处都可以看到他捐献的、捐助的这些记录在，所以陈先生对这种中华文化的这个热忱哈是无人可比的。另外还有陈先生有一个很大的计划，每年有几千人去国内去进行夏令营，这个严校长介绍一下这个情况。陈先生啊，为了使这些年轻的华裔啊，能够更了解中国，了解中华文化，所以他每年呢都支送那个学生啊，华裔青少年学生啊，到中国去学习8周的那个夏令营，所以我们帮他做这个事啊。我们是华教中心，菲律宾华教中心啊，已经是从2001年开始到现在啊，是8届了，今年呢是第9届哈。有多少人在这个项目中？他每一年我们是差不多700多个学生去了，今年呢为了陈先生，为了要让更多的学生有机会。所以今年呢，准备招到1200个学生到厦门大学、华侨大学、华文学院，还有那个集美大学，这3所大学里面呢去进行这个夏令营的活动。陈先生非常热心，他希望这些学生呢能够更深入、更爱热爱那个我们的祖籍国。所以他还跟我们办了一个叫做中华文化大乐园，这个文化大乐园呢就在菲律宾办，是8个城市里面办这个中华文化大乐园，就是把中国的夏令营的模式呢全部搬到菲律宾来办。华侨大学的华文学院呢，他派了60几个那个老师陈先生呢全部的机票都费用都是陈先生来出，就让本地的学生不能到中国去学这个中华文化的，他们就到在菲律宾来学啊。所以陈先生在我们心目中，我们常常说他是菲律宾的陈嘉庚。有去过夏令营的同学吗？来，那位去过夏令营哈，来，让你最难忘的是什么事情？让我最难忘的是我们去武夷山旅游。为什么会让你最难忘嘞？因为那边真的是很漂亮。然后你去夏令营这个几个星期里头，你觉得你学到了最大的、最多的是什么？就我进步了华语的程度嘛。还有会自己独立。讲得非常好。我想其实这样的一位长者，然后这样一位热心这个中华文化的，就这样一位成功企业家，除了赞助他们去学习硬体软体的帮助以外，他能够像刚才两位同学讲到一样，走到他们中间很亲切的交流，其实就是一种榜样，一种。所以我特别想知道，陈先生每次去参加他们的毕业典礼的时候，你一般都说什么？一般叫他们继续努力。我们是最后，我还是你们以后要来报答。你希望他们怎么报答你？像我们以前在北，我们的人不知道跑到哪里，
我们在做这些栽培以后的，就是要报答我们那些栽培我们的，所以他们要报答你要去做，继续下去，一代还一代啊，这个。所以像这些同学回来能够继续教华文，一代一代传承中华文化，就是对陈先生最好的一个报答。好，是。三位还有什么样的感想？你自己从中华文化当中学到了很多智慧，然后现在又想把这些我们华人的后裔又送到祖国去学中华文化，是不是觉得这个中华文化现在重新复兴，它实际上对华人圈的经济发展有很大的一个帮助？有很大有帮助。你就是认为就是这个将来接下去就是华人圈里头吸取，凡是有吸取或者说受到中华文化影响的地区，那些地区的经济应该会发展得更快，发展得更好。是有这个信心。小孩子要学勤劳，还有简朴，不要乱花钱。他们每个人赚的先花钱了赚的，我们先赚然后再花，将来这生意都是东方的人的生意，跟人敌人战争啊，你要先信然后求战，你如果钱借了太多先战才有求信，你一定输。这就是孙子兵法里的一点点。今天我们今天节目的这个谈话进行到现在，现场的观众包括我们的嘉宾和我们电视前的观众朋友和我自己都有很多的收获。我想听听两位，张雷是为了我们这期节目做了很多的功课，对陈先生做了很多的研究，您此时此刻到这个时候最大的感受是什么？为了做这期节目呢，我看了很多陈先生的资料，那么这几天也是一直采访拍摄，那我觉得呢，此时此刻在我的眼中，在我的心里，陈先生就是中国传统文化中的一种君子人格。那么君子之道有三，这是孔子的话，仁者无忧，智者无惑，勇者无惧。对，陈先生就是这样一个无惑无惧无忧的坦坦荡荡的君子。一点点。西方人也说过，就是文化是一种软实力，那我觉得这一点在我们陈先生身上体现的最明显最充分，他就是中华文化在商业上在做人上成功的一个很好的一个体现。那我相信这个我们中国的这个很多企业家，就随着这个经济发展之后，他们也不断的在温习学习中华文化，从中华文化当中吸取智慧，然后让整个中国的经济有一个更好的更快的一个发展。我自己个人从陈先生身上学习到最多的是，我又想到孔子的一句话，孔子说只有圣人是生而知之，我们都是普通人，是要学而知之。陈先生学到那么多的传统文化，运用到自己的人生，运用自己的生意上去，所以也告诉我们所有的人，我们对于博大精深的传统文化，我们要抱更好的心态去学而知之，学到更多，用到更多。谢谢陈先生参加我们的节目，谢谢您。菲律宾总统阿罗约为他们见证商会成立，拥有开进 shopping mall 的大型中药连锁店，也建立了唐人街新地标商贾云集的服装小商品批发城。他们一个叫新桥的群体，该如何续写福建移民在菲律宾的百年奋斗史？闽商闯四海，走进菲律宾，10月24号为您精彩呈现。